就没，真的，他三把就没。你从今以后三块钱一把，3万豆一把。关键他不会玩，他还是撇我，你知道吗？他要不撇我就算了，他还撇我。来来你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！带俺问问土地老儿。这把又没 AD， 没有，但这把没 AD， 哎，也不太好吧。有个亚索还行吧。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哎呀。堵他。打我弱点，不行。去兄弟的钱，再来招俺老孙吧。还有句老话，叫做不打不相识。要入侵野区呀，来，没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。这艾克行啊，一个人要秀俩呗。这干嘛呀？这闪现往我棍上撞啊！这是硬撞啊！来个死刑先吧。4分钟提亚马特，提亚马特就不出了，算了吧。出提亚马特出不了药水儿，出个死刑还能出药水儿。哎呀！人没了，
这是我今天打的唯一一把线上舒服的，唯一一把，现在就挺舒服的了。待俺问问土地老二，我来支援你一波，可以杀。你就反他野吧，没事，我就在你旁边，你反他野，随便反。打他一套，给他打残，让包女把他野反了。看住。艾克上半段野区就甭想要，现在等级就得一直压着他。中单在哪儿啊？短了呀，蓝脸汉呢，有点短呐。有点短呢，主要还是没鞋，让他减速了。Nice， 艾克在下路，没事，这波还是可以跟他打，我们装备比他好。刚才点烟我没用，哎呀，怎么老卡呀？因为我就搞不懂，到底是我网不行啊，还是咋回事啊？兵有点多，但是问题不大。他运气不错，刚好我 Q 他的时候他出骸骨了，出骸骨减了点伤害，要不然直接就死了，然后他 W 放了一下还是被烫死了。这把还挺顺的嘛，你看这运气问题。
这把野区对面压力挺大，我不用太考虑对面打野，所以我们就随便压他就可以了。还行，1换1可以接受。你看他抓我，他们家下路或者是中路就会死，这都没事。没事，来来吧，来了也没关系，反正他也没有峡谷先锋，他还能把我塔给我推没了。你推我看看，你俩今天能把这塔推没了，我把电脑支了。你看要蹲我一波啊，随便蹲，随便蹲，我让你蹲，行不行？我看你们俩敢不敢越塔杀我？我来了。但俺问问土地老儿。艾克有大，他就有大，他发育也不好。我一5-1的猴，4-1刚才，我一4-1的猴在塔下满血，他俩敢杀我？不可能。来呀，来就能杀。其实我操作失误了，这皮肤就是这样，皮肤不行。这波蓝不太够用啊，兄弟啊。先扣他一下，再1AW 走 ，nice。艾克在下路，我们可以再推一波。一波0换4，漂亮。走吧，不用走。你明知道剑姬死了，艾克在下，中单在下，下路两个人在下，走他干嘛？为啥没回去啊？我被什么东西打了吗？这是？哎呀，这不浪费我时间的吗？黑切呢？不出黑切，打他，不用出黑切。
两个大爷没事，那省这三个人抓他，他再跑了，那多不合适啊！我们的颜面何存呢？我们三个人抓他一个，然后还让他给跑了，那能行吗？你怎么打塔打的不掉血呀？这亚索打塔，哎呀，不容易啊，终于赢一把呀，兄弟们啊，终于赢一把呀。